听说你刚学习不等式，有点焦虑，那就看看高考真题吧。从2004年到2025年，关于不等式的性质还有求最值的题目，学长帮大家整理好了。你来看看这20年来，不等式在高考中是如何呈现的。如果你把这里的所有题目都做一遍，学长相信你会信心满满。对了，你有哪些题目不会做，记得评论区告诉学长。